曲模仿大赛。哎呦，费玉清不简单呐、啊！上次个星期啊，模仿了几位名歌星之后，哦，声名大噪。这个单元呢、啊，我看可能要劳驾您，从此以后可能要这个固定的。哎呀，听说这个所有的节目贯穿到底，那一段最发光啊！哎，是是是是，应该对我要客气一点。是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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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哎，您这不简单了。哎，这个模仿凭良心讲，这会不会得罪一些人呢？这个我也是想过，嗯，就怕一些当事人万一有一点意见。对，但是话又说回来。我要模仿也要看人呢、啊，也是看人、啊，要有特色才能模仿的出来，不然凭什么根据啊，对吧？对对对对，还要够红，人家才模仿你。还算是一种光荣啊，被你模仿到来是个光荣啊。是是是是，哎呦，这么说起来，我最近算是很红了。啊，这也是有什么迹象吗？什么顺子啦，一下沈文成，一下黄子佼都模仿我啊。啊，对对对对，哎，把鬓角都贴了呢，那是不是表示小弟现在也很红啊？哎，不是，是很丑啊。哈哈您这个你也是这个形象问题。哪里哪里，你也是这个值得模仿的。哪这个发型，你看，哎呀，像个锅盖鱼一样。怎么会锅盖鱼呢？眼睛恐龙牌蚊香，眼睛又凸啊！哎，这个这个，你的毛病你自己大概不知道。哎，哎呀，讲起话来考虑的时候，烟叼了嘴边，眼睛又扎了一大堆。哎呦，我真的有这么多毛病吗？毛病不少，小的时候挨了好多耳光啊。为什么？爸爸想纠正你嘛？哎，就说眨眼又来了，你又来了。还是改不掉，对，改不掉嘛。哎，那讲到模仿，你说你了解我，那没关系啊。你怎么会？那你怎么会了解这么多其他的同事呢？这个平常在秀场中啊，跟同事同台、嗯，我也这个常常在台下观赏。哦，哎，看多了总有心得嘛。嗯，而且呢，这个自己呢，哎，自认为有点小聪明。哎呦，哎这不，这次算是大智慧了。那今天我看您就给我们模仿啊，是我来选人还是？对，选我看我们模仿几位女歌星，好不好？哎、不是不是，女歌星啊，嗯，上一集的陈小云那个腰部都差一点扭断了，你知道？哎呦，就是那个陈小云的时候、啊这个啊，收视率到46%啊，这又要来女歌星啊？哎，这个人心肠不太好，我是怕你这会不会到最后非俗无忌而穷啊？但是话还没说完了，哎、嗯，你放马过来吧。好，我来点一位。哎啊！别别别别别！杨小平小姐啊，杨小平啊，杨小平，我开玩笑哦，家喻户晓的明星啊。哦，那说到他，我也有研究。您说了，也同台过几次。嗯，鼻音歌后就是他的外号。鼻音歌后。哎呀，我也请教过他。这就悬了。嗯，也是在后台看他梳梳头发，准备上台了。梳啊。我对你怀念，哎呦哎呦！平常他就是，他不是故意装出来的、哦，他不是故意装的。哎，我说，哎，杨小姐，您这个鼻音还真特殊啊。特殊是好是好啊，就是有的时候保养起来不太方便。哎、鼻子还保养？要保养啊！这什么意思、啊？这台湾四季变化多端呢、啊嗯，这一不小心就伤风感冒。感冒分三种。不是湿湿有三种吗、啊？第一种，嗯。就是打喷嚏干咳，干咳最辛苦了。嗯，哎呀，晚上睡不着觉，小孩就像又多生了一个。这第二种啊，第二种就是流青色的鼻浆。哎呀哎呀，一直流到哪儿就发干到哪儿，还发亮了。哦，哎呀，好像蚂蟥爬过一样，真是伤脑筋。这插到袖子上，都开始僵过了一样。哎呀，那。哎，那第一，那另外第三种，那个第三种伤脑筋啊，嗯，是个黏黏的，像一个橡皮糖一样，紧紧的拽住你的鼻囊。哎呀，哎呀，那个最辛苦了，醒也醒不出来，就出不来，像粘胶一样。那怎么办呢？有一次我就出洋相，嗯，上台我想说，哎，杨小姐，马上伴首歌就轮到你，好的，麻烦等一下，我擤个鼻涕。哎，我心里想已经干净了，哎，就上台了。哎，过去那些甜蜜。哎呦，丢人现眼！哎，怎么还有这个噗噗的声音呢？当场来个将军盘口香糖啊！大姐，这是西餐厅啊，观众都吃不下去了。我想着对不起，对不起，再给我一次机会。第二段歌我又来个实景歌，又唱别的歌曲啊。酒醉的，又来个保鲜膜。哎呀！哎呀这杨小姐，万一看到电视，不要不要找我算账啊！你这个上一次他在我另外一个台的节目就已经讲了，你弟弟乱不够意思啊，已经 complain 了。我就说他怎么样，他怎么可以说我什么？我哪有这个讲到一半就，哎呦，不得了，讲了一半就喷出来了。
哎呀，杨小姐胶质蛮多的哈，而且一定常吃这个鳖还是鹿茸这之类的。来，我们再说了，就给它唱起来哈。好，百闻不如一见。今天很高兴各位来到我们银桥大歌厅，回到以前的时代了。以前啊，我们小时候就看杨小平小姐唱歌。来，唱一首什么歌曲？欢迎啊，您现在唱的是歌是？对你怀念特别多。欢迎杨小平小姐。谢谢。虽然花落还会红蕊满枝头，我若寂寞只需明月陪伴我，不知为什么想写信问你为什么我对你怀念特别多。哎呦，谢谢您，掌声鼓励。哎呀，这个凭良心讲，可能我们这个杨小平小姐最近比较少上电视，现场的朋友还搞不清楚。电视机前面的是30岁以上的人，没人不认识他，没有人不认识的，就是这个腔调。我对你怀念特别多。哎，对，哎，这个杨小平有特殊的唱腔，哎，鼻音的，那不是，是吧？这么没问题，过关了吧？没问题，不错，这个不错。像哈，哎，观众这个，哎，这个电费单子啊，就还是准备要寄过来，还是光是一个怎么够了？还不够这？再给我们模仿一位，哎，是您出？不，对，还是我？您是不是把他的历史也讲一讲看？那是印象比较深刻的有。您说的这位是？哎，这个印象要深刻一点的。哎，就是他表演的时候都戴一副太阳眼镜。您在摸太阳眼镜啊？哎，高宁峰先生来，好吧，哎，这一位我们就不说了，不说了，先表演，听听看就知道像不像。来，高宁峰，欢迎高宁峰先生。从来不明白命运是什么，只与你相逢从此不寂寞，你的眼光似乎对我诉说，好时光千万不要蹉跎，不管你心中是否有个我，我愿意为你祝福，愿你快活。我可以不知道你的名和姓，我不能不看见你的大眼睛。嘿，巴拉巴巴，啦啦啦啦啦啦啦。哎，好！哎呦，那凭良心讲，在秀场里面，我们还常看到人家模仿他了。是。哎呀呀，那要是跟您一比起来，那真是差得太远了。哎呦，又差一截了。哎呀，只与你相逢，从此不寂寞。哎，滋滋滋，他分不太清楚。哎，这是他的特色。哎，这个特色了。高凌风啊，你学的真像，还真像，真像真像。接下来我要来点一位了，对不对？啊，还接下来又还有啊，你这个。提起此人呢，从前在我们各个歌坛上面是差翅风云啊。
啊。啊哈，综艺节目他现在是没，他要是做的话，我们还轮不到我们做了。哎呦，有这么一个人物，此人白晶晶的，人高马大，眉清目秀，还有什么特征的武器？哎，这他的特征我是不会形容哎。武器是这些，或者是道具的搭配也没。道具的搭配是这样的，每次看到他的时候呢，总是看到一条白色的围巾。哎呦，这个你说围巾就是三花牌的。哎呀，那我晓得了。哪一位？刘文正先生。先细说一下刘文正先生的特色。哎，你刚才讲的人高马大，嗯，哎呀，这个而且这个他的唱，我想是跟他这个怎么讲，这个籍贯有关系。籍贯，听说是北方人嘛。北方人。哎，好像舌头好像也比一般人宽一点。哦。哎，各位朋友您好，我是刘文正。哎。Jan 哦，你叫我学他是吗？哦、oh, ，no， 你瞎了眼睛，你找对人了。哎，你这是外国人在讲话吗？啊，刘文正成名的歌曲是不得了，那太多了。哎，我以前的刘文正时间那还得了，那不得了，全国都在看。可是两个人，我看，这是唱起来吧。哎呦，唱什么？来回味一下刘文正的歌曲，叫做《爱不要给的太多》。哎，欢迎刘文正先生。爱千万不要给的太多。千万不要给的太多，你今天将它挽留，明天它悄悄溜走，我将一切给你，我却不知如何接受。怪怪，这刘文正的身材，对，这其实并不是只是披一张卫生纸就可以了，声音还真像，这真像啊！哎呦，恭维那种台语来讲，刚才超灵丹，超灵丹，啊，有意思。千万不，那您收回您的卫生纸。哎，这么一坨，我还怎么收了？这是不是伤脑筋的嘛？啊？这个接下来给我们播放的是连过啊，还有接下来连过三关的嘛？不是不是，今天有一个不情之请啊，是什么不情？上星期我们第一集推出的时候，模仿了几个林峰啊，这个什么凤飞飞啊，哎啊，还有谁？杨烈，杨烈，陈小云，陈小云，有意见是吗？不是，到处在借袋子，现在在考。哎呦，到达这种地步，这个对，要看费玉清模仿秀，已经比星期二、星期四的六合彩还麻烦。哎呀，就我咋没我没看了。哎呦，就我等一哭等一哭。俄罗斯也那样。俄罗斯大鸡啊，不得了。所以说啊，费玉清，你今天啊，哎，他们叫我们要求我们重来一次。那看最看过的朋友来讲，那又是不够意思了。我就晓得你是来这一套的，还要我来一下是吧？这样子，我也怕你这脊椎骨受伤，干脆。这四选一，嗯，对不对？你们如果要重来，你们想选谁啊？哪里有这样子问的？那重来当然不重来。他们挑到一个最能够让你造成运动伤害的，还真狠。陈小云上礼拜的爱情恰恰跳得好。哎呀，再说一下陈小云她的特色到底是什么？特色，哎呀，那个笑起来像火鸡一样。哎呦。哎，对对对，笑起来是这样。哎呀，哎呦，而且唱起歌来，这个腰部它一定要蠕动。哎呀，要蠕动，听说就像这个机器里的马达一样。哎呦，哎，北京人走他乡，哎呦，一切不应走。耶！好，看来这个跑开心了。这是陈小云的声音啊，那还有一个人的声音呢，可能你要模仿一下。什么人的声音？盖高雄啊，太高雄了。他的声音是什么样子？白冰冰啊，有一点鼻音，有的时候用真音，有的时候用假音。他是交换跳来跳去。他讲话会怎么样？东西在背后啊，个暗记的，不如是爱慢慢呐，真。哎呦。怪怪，现在歌星全部都得靠马达了。是啊，都靠马达了。名人名曲模仿大赛，哎，哎呀，
上个星期啊，哎，不得了了，费心上星期模仿的 是有人来算账了是吧？不是不是不是，哎呦，林叔说我是发誓讲真话。哦，观众朋友已经写一封信来，哎，这个费玉清的模仿太像了，真的吗？根本不用担心，我们观众会把电费单寄到他家去，而且我们您看，把你的账号给我们寄到你那里去，多寄一点钱，只希望费玉清多模仿一点歌曲啊，这不是开玩笑，真的模仿得很像。好啊，上礼拜是杨小平，哎呀，高凌风啊，这个，还有一个谁？对对对，还有一个叫做一下想不起来，刘文正，刘文正，哎呦嘞，每个都模仿得很像，连方文琳都讲说，哎呦，费哥他模仿那个刘文正好像，真像他们家刘老板。那么本周呢，哎呦，哎呀，也是有备而来，有备而来了。哎呀，说到这个名人名曲呢，那么就先谈到李茂山弹琴，金钟奖的得主。哎，这个是为什么提到李茂山呢？哎，因为你发现没，现在的这个时代，时下的流行歌手，唱腔都讲究的比较自然一些，其实可以分出很多派了。哎，很多派。比方说现在年轻的歌手，他们唱歌跟你们这一派不太一样。又不太一样。我们讲究的是装饰音啊，怎么样使他这个登弯斜嘎。对啊，比方讲说登弯斜嘎跟现在的新的歌手唱法有什么不同？比方说我们讲张清芳啊，让我不想你也难，因为你是我的最爱。哎，音都直接可以。黄安呢？黄，昨日像那东流水。对对对。哎。他们声音也很直，就直直的就可以。在我们那个时代，他们这个不可能当歌星，一定要转来转去的。那可是，在你们那个时代，有个陈寅杰啊，怎么转？他很喜欢转。哎呀，很喜欢转。怎么转法的？人讲这人生，憨憨憨憨都好行，唔通我头望望到的梦。哎呦，望到的梦。有人爱着阮。偏偏我爱的是别人。哎呦啊！哎呀，这个里面这个虽然在同样的旋律中，刚才我们介绍这个转音很多。对呀，大部分都是老一辈，像李茂山，他这个心中啊，一定在这个前辈里面有一位是他的偶像。哦，环境的影响是很重要。现在一个歌手呈现出什么样的这个风格呢？是跟他的环境还是有关系。当然了，你想那袁大成，以您这样看，陈小云他是在什么环境长大的？陈小云又来了，又来了。那陈小云一堆山多花。陈小云啊，哎，陈小云的歌，陈小云应该是大概是大家都赞美他的身材练的是瑜伽术上面有心得，所以他就这个刚进京安尼，阿好和你走嘛，点头你看的。哎，不管是不是听说陈小云就要来现场跟你要这样子，要这个较量一下啊，不是来算账的，也多少要算一算。哎，不管陈小云是不是矫枉过正，但是也变成他个人的风格了。哎呀，观众也认同了。那像我刚讲的余地。余地啊，你看余地为什么他唱歌那巧了，他就跟他哥哥余天很像。他的年纪其实跟这个黄安那什么都差不多，都差不多。但是就像你讲，可是他唱歌就是跟那个，这就是环境的影响。哎，我刚刚讲到李茂山心中一定有这么一位偶像，这个是经过我这个去研究了，发现这个叫做谢雷先生啊。就是他这个当年在还没有从事这个演唱工作之前，他心中啊最崇拜的一位歌手。讲了半天，我才知道费玉清他的目的啊，讲那么多话的目的是是是，就是要告诉观众，就是说要看他的模仿，先要了解他为什么去抓这个歌星的神韵。哎，原来是要从环境这样影响。还有因为才有所以嘛，对不对？像我以前唱歌那多像刘家昌，是是是，其实我也是崇拜他。所以那以您这样讲的话，那陈一郎他是受什么环境什么环境影响啊？可能是一骨头夹太嘴啊。我还户口调查呢，我就是来龙去脉通通知道。那那这样已经呼之欲出了。今天要给我们模仿的是属于于天谢雷的演歌派的，对不对？演歌派的，相信爬起来捞了起来。哟，这个李茂山的唱歌这个尾音啊，害了我看弧度大一点。哦，明知袂当来作对。李茂山是吧？跟谢雷非常的吻合。哎，有那么一点味道。说到谢雷呢，我就来唱一段谢雷的歌。谢雷的歌，哎呀，保证让你觉得对对对，我讲的还真有道理。谢雷可是恰似风云的，不得了的。是是是，不得了。模仿谢雷啊，谢雷。那说来就来，掌声来，老师请来。我们的过去，我们的情谊，怎么能忘记？
看过你这样的任性，紧紧地揪一句，我很伤心，从今以后我俩要分离，只有等到梦中再时常能够见到你，曼丽曼丽曼丽。以前还可以拉那么长啊，哦，那现在简直，对的，还真像，真像啊！对对对对对啊！以前还有什么骊山痴情花的，骊山有个姑娘叫呀叫那哒，哎，哒，哎呦，他这个抖音很奇怪，一般人唱歌对不对？我们的过去，但是他唱的时候，好像在第一句他就要抖，有没有这种感觉？对对对对，他不是说等我们讲。我也怎么能忘记？我们是在后面。怎么能他这忘记？哎，每一季里面都要抖的。哎，这就是我们这个谢雷先生他的独特的地方。平常讲模仿的像不像？讲哎，像不像？像哈。哎呦，这不能乱吹牛的了。奇怪了，这跟我们谢雷以前很红的时候，他们还没生出来，他们都知道很像。不是，因为他始终在歌坛一直有这个作品表现。嗯嗯嗯。家来酒歌醉应有。哎呦，干杯啊，干杯！一直有歌曲在唱，哎，太棒了！小朋友还是刚刚是谢雷的，学的真是惟妙惟肖。刚才您第二，接下来给我们模仿谢小凡，好吧？谢小鱼的，他的儿子谢小鱼啊，哎，谢小鱼啊，他不是带一个儿子？你是整我的，这还没断奶的我也能学吗？对对，实在是没什么风格的，哎啊，小童星，这样子，你刚刚提的第二位于天先生，哎呦，我常常在秀场碰到他，也是颇有心得。于天他的一生非常的坎坷，唱歌他的姿势还非常奇怪，也就是这个是不是奇怪？有一次听说出了这个交通意外事故，这个手啊，有一嘉宾啊，刚刚结婚的时候，好像开车好像经过高速公路，对，转弯的时候一边抽香烟一边这样，咔，横的来了一部车子，咔一下子，哎，怎么烟还在手？这半截不见了，哎呦，跟吹了，刚冲上来，哎呦。装了一节人工的，对，所以一长一短了。对啊，所以唱起歌来这个时候，不奇怪，我还丢了。哎，对，唱起歌，而且现象，眼神很有神，炯炯有神。每次对着镜头看的时候，不容易。哎呀，而且留两撇胡子。能配的男主。哎，他现在唱歌跟以前又不太一样，也不太一样。好像说这个气话跟他讲说，你这个抖音不能抖得太厉害啊。所以他在唱那个叫《够凶的话》的时候，够凶的话，就本来是什么海边什么抓起一个，抓起一把海边沙，让它随风散，想你。抓不住，抓不住。他以前很喜欢这个，你也有研究吗？后来是真的抓不完，不是这样，还有他，还有这样，能不能留住你？那个是中气不足。看了电视机前有些气喘的朋友，逛啊，气喘，你看到心脏病的被他带出来，能不能留？祝你庆文也乖乖的假喘了呢。后来气话就跟他讲说改一下，要改说这个这个东西尽量少，少一点。后来才会出来一个故乡的我，唱法就完全不一样了。哎，那几年当讲的在噻，当讲哎，那是什么有备而来？哎，要比较这个重一点的。不是我挑的，有一个朋友我来挑才行。你来挑。对对对，这一位他这个特色。我们圈内也很多人模仿他，但是模仿不到他这个神髓里面，常常让人家觉得好像刚才给隔着袜子搔痒不过瘾。哎，我想这位您应该是有一点印象，您是说他这个歌也是属于这个比演歌啊还要更加这个强调的那种歌手，还要强调的，那这是要难唱的。对啊，听说为了要当歌星啊，是自己去把脚骨弄断一支。哎呦呦呦！你知道是什么啦？不是政治化。阿杰啦，对，阿杰啦，别看我哈。我画的，阿杰啦。阿杰啦。
店卖几家那店外头咱会员的秀场来的哈，哎，人客是就爱看伊阿杰啦，阿杰啦，啊，阿杰啦，好吧，你准备得了椅子我就来了。这是什么话？模仿阿杰啦，阿杰的椅子可以吗？对不对？啊，我可以模仿他太太。好了，我来给他去看医疗。哎呀，那公牛这医疗啊。哦，这不要开玩笑，不能看不起他。哦，在阿盖拉来说，这可是奔驰三百啊！哎呦，来，各位魏家吐个家来，我吐个家来啊！吐的时候还要有进行鼓的，还要进行鼓，探狗要探狗还是要进行鼓？我看就进行曲好了，进行曲的，哎，欢迎阿盖拉先生。哎呦！哎！哎呦！哎！阿杰啦，开掉，开掉！这我都背起来掉，我自己压起来好啊！哇，你看呀，阿杰啦，佮自己压一压起来，真是有这么厉害啊！哎呀，还真像阿杰。阿杰啦的口白，这个观众就不知道哦。他每次在叙述这个歌曲中间讲一段故事啊。哎呀，还是他简直可以当播音员呢！对对对，扣人心弦。他的口才跟他的声音都是有磁性。嗯，听听看啊。嗯。小弟阿杰啦，虽然讲行动小可无方便的，但是因为我自细汉都爱唱歌曲。今仔日有这个机会，实在着真侪朋友，实在是十分的荣幸。小弟想讲，只好用我的歌声来答谢各位听众朋友，这是上好的一个礼物。今仔日我安排一首歌曲，你讲啊，起来过来喷口水。香港乱情，大家听看麦。哎哎哎哎！谢谢。秋风吹江边，夜雾蒙蒙时。应该声绵绵，伴阮过一暝。香港恋情我跟着你，香港恋情我不敢放袂记。海河团情来给你，香港恋情我爱着你，如今你在哪里？哎呦嘞，莫！谢谢。哎呦，凭良心讲，我们刚刚开始的时候觉得哎很有意思，模仿歌星啊。看到你模仿阿盖拉的时候，好像阿盖拉真的就已经在我们现场了。咁假是安尼，不觉得让我们感到肃然起敬啊？喂，张大哥，你说的真的吗？真假是不看，好不好看？看。哎呦嘞，香港恋情。此处浑身解数了。嗯，哎呀，这个单元真是鞠躬尽瘁了。下个礼拜还有更好看的，欢迎继续收看我们名人名曲模仿大赛。哎，欢迎收看名人名曲模仿大赛。哎呦，是不是？来来来，今天要给我们模仿几位？这怎么还有模仿啊？这是什么意思啊？啊，不是不是，我已经模仿这么多人了。哎呦，连续几周下来，一个人模仿十几个人呢。啊，您这不说，我们还是忘掉了。是是是，而且再说，一个人要模仿十几个人，真正不简单啊！啊，是不是啊？再说，有台对不对？
嗯，你这个人是罩不住嘛，对不对？这是什么意思啊？我这边正在模仿的热烈，对不对？也放出来，对不对？把以前的旧的通通嘎嘎通的再挤一挤出来，这真是居心叵测。是是，你不是、哎、你这个罩不住，这样我再模仿下去还得了？是是，哎，这时候你没听人家讲一句话吗？啊、哦。这个啊，真金不怕火炼哦，哎，是不是？那你这个听说这个节目最高潮就在这一段？哎，对对对对，那你不是最主要的目的是那个节目，因为还在做嘛，还在做，那我也要为我的收视率着想。啊啊、是当一天和尚敲一天钟，所以说他这个节目这样子剪呢，我觉得对我也有好处，也有好处、哎。早一点把你做死，对，哎，我才活得起来。我最近已经被你压得喘不过气来了、哎、啊！快快，那这个你要认输才行啊！是是是是，哎，不能紧张掏啊，这是挖的，对不对？啊、认输，认输，你让我爽一下。我这一辈子还没认过输呢、啊。就是。你是怎么认输啊？你呀、啊，哎，你要这个是承认我行才行啊！承认你行，哎、这个从来没有这个占占他便宜的，今天要有求于我的啊！艺术的功。林北怪跟你低声下气，你这边不好就是这样说的、啊、对吧是今天你跟我去、啊、你怎么认输现在是你的天下就对了、啊、但是你要知道天下已经是一烂的早一天我模仿起来就小心了哎呦、嗯、你也是深藏不露的、啊、不是开玩笑不随便露、哎、来来来这个只要观众喜欢看、对对对那我们当然是鞠躬尽瘁了嗯、啊、大家是不是要、哎、这看看模仿哎呀、嗯、哎呀观众这么热情，使出浑身解数、啊嗯、那么今天呢，我们先谈谈这个模仿的对象以及方向。是是，我就在想了，这个今天呢，来一个 special 一下 ，special 一点。哎，挑几位歌坛嘴巴不小的人物来。哎呀、嗯，而且还都是女歌星。哎呦，哎，不是奇怪、嗯，好像有这个共同的点，嘴巴大的人唱歌特别好听。哦，这点是我们普通是要不注意的、嗯、呀。是我常做秀，常常注意到同事这些，嗯、这个谁的嘴巴到底大小，是是是怎么个区分啊？这谁最大？哇、哦，这个还有、哎、排下来的，这个要排下来的。哦、这样子啊？是是，这个是多年的经验呢、嗯。哎，我们从这个前三名聊起好吧。还有前三名。先聊第三名。是是是是是。这位啊，哎，这个嘴巴是不小，但是很会掩饰。嗯。哎，这报章杂志每次看到他的照片，永远都是侧面。叶爱玲的观众马上就哎呦，马上知道是叶爱玲、啊哎。但是这个唱歌的歌者呢，这个怎么讲？这个嘴巴，这个大小，他也不能控制，要看到这个歌词怎么唱法。所以他这个时候还要逮到机会还要闪呢、啊。对，因为歌星他还是注重美感。哎，哎常常注意他唱一首歌嘛。你说，这种就可以对着观众。你说，你不再爱我，爱的时候，你不再爱我，你的地方，Darling, can't you see? I tried to make your shine. Darling, can't you see? 哎呦，有点那味道。对照您这样讲，怪不得歌星他常常有角度，是是，对对对、啊。那么秀场就难了，你不能是一直只顾角度啊，你要注意到左边右边都要光顾一下，嗯，那就很难闪了。是是是 是, 是。哎，那么用这首歌来表情一下。叶爱玲唱一首歌。哎呀，阳光三。他除了这个嘴巴这个动作以外，动作好像也很特别。还好。大动作。哎，喜欢走前走后，你也注意到了。你们当然注意到了。哎，喜欢走前走后，穿一个大裙子，戴个帽子，嗯，哎呦，也是他的风格。对呀对呀。那就走起来，台上一边唱起来，来来来，好吧，叶爱玲，阳光三吧，欢迎叶爱玲小姐。阳光约会吧，散吧，散吧，不要犹豫，不要心慌，爱怎样就怎样。和阳光约会吧，散吧，散吧。哎呦，喂！哎呀，真有几分像啊！散吧，散吧，这是躲掉镜头啊！那是过去的叶爱玲，你现在学的是以前叶爱玲在秀场出了名的，那个时候她的动作很大的。那我记得在某家夜场会，他动作都是，和阳光约会吧，
这么大的动作，哎呀，大的动作，哎呀，不错，三把又是一，我这眼睛一瞟，我想，哎呦，我看到智慧齿了，智齿啊，也是不小的嘴啊，这件事你要跟陈文斌好好解释一下，哎呀，得罪，其实他的嘴巴很性感啊，性感，嘴唇厚厚的啊，是是，擦起这个口红颜色都配合他眼影的，哎呦，还配合眼影，也是很会打扮的呢，这是哎第三名的啊，是还是第三名。这接着下来聊第二名了，第二名的了。这个第二名的就是潘越云，潘越云就哎呀，放心，潘越云唱起歌来了，噔噔噔噔噔，天天天蓝，叫我不想他也难。哎，他也学过体操，哎呦，这个是一般人都没注意的哦。他这个身上的肌肉不得了啊，哎呦，一块又一块的，怎么会在这边一块一块的？这是。从这个，那你比清楚一点手上，是是个这个露斜肩的衣服就看得出来，肌肉有练过，健美的，哎，健美的，所以他这个是摆过一些 pose 都是健美的。各位注意到，他喜欢长丁字形，而且对，跟伊能静不一样，这一般都是健美的姿势。你胡说八道，真的真的是这样的。你注意到就会发现，这跟我讲的绝对不是吹乱吹牛的。他站这样，哎，头的形状呢？头的形状，头往前伸，哎呦，往前面伸，嘴唇用紫色的颜色，吓人，也不太笑，而且眼睛放出来像，就像他喜欢养猫一样，哎呦，哎呦，互相感染了，眼睛像一只猫一样，互相感染，天天天蓝，叫我不想他，以前是这样唱的唱，最近呢，越来越散发出大概年龄成熟了，是是是，哎呀，会摆一些 pose 这样。哦，有动啊，开始一些火。对，他的身体的动作特别多。即将跟他塞哈拉糖呢？什么叫塞哈拉糖？就是那个毛。我天啊！痰盂啊！以前农村里公共厕所嘛。哎，这是光讲不行啊，哎，配合音乐一起唱。要一首歌吗？哎，来一首歌曲好不好？哦，他的唱红的歌也不少。嗯，哎，这个情字这条路。紧急几条的哦，来来来，唱的时候也是，哎，要表现到你要像早期还是现在？来来来，就是现在。来，同款情字几条路，乎你行着轻松，我行着艰苦。来，同款。生日一条路，你拢满面春风，我拢在阿土。我想你来的思慕，每日踏着爱的脚步。我想你咱的爱日时错误，不愿后悔，何必当初。哎，哦，哎，怪怪，听你这样一形容，这对他唱歌的感觉就常常，哎，这个神韵，肩膀、脖子跟头的角度还真是这样。我惊着艰苦，苦苦苦，怎么会这样呢？还有回音嘛？哎，这山谷都会在那些，苦苦苦，你乱讲，哪有那么大的？这会得罪人，不会吧？不会不会，再夸张一点。哎呦，照您刚刚这个动作，如果快一点的话，还变成小云。现在要讲到第一名了，第一名，哎呀，这位不得了，蔡琴，蔡琴是，哎，是观众是很难得近距离看到他，我们同事常看到，嗯，这嘴角边还拉两条红线到耳朵，哎呦，哎呦，那怎么平常看不到呢？哎，是啊，真正开心才会张开，哇，哎呦，怪怪，几位跟他昂凉了哈，哦，怪不得听说他们家都没有嘎抓了，嗯，没事，假料皮啊。清气流流，我天啊！不过你是这样形容，只是用他的特征来形容，看来也是夸张了。他唱歌你也能学吗？他唱歌，这三个人都差不多行的，你也都不太动，我都能学出他的神韵。这个一般歌星的唱歌啊，在秀场中啊，每次有一个间奏过门，嗯，哎，间奏就糟糕了，有些人都不知道怎么打发这个是几十秒钟的时间，哎，有的就玩麦克风绳子了，对对对对对，不然有的干脆就回头，噔噔噔噔噔噔，间奏变成背后，噔噔，一个该唱又回头来了，哎，对对对，这个都是有点这个怯场的心理，还是有点不太好意思。是安尼啊，蔡琴不一样，嗯，哪里危险就往哪里看，哎呦，硬是要看了五秒钟才掉位置。
非要把那个观众看的头低下去。哎，观众都不太好意思。他说他觉得这是找回他的自信。哎，我也请教过他。哎，这也是艺人表演的一个学问。对看，唱起歌来。嗯。停个五秒钟，姿势好像是个一个学究，又像一个是学校的这个教员一样。哎呦，哎，那唱唱来一段他的歌曲。哎呦，声音低沉，嗯，他的抖音跟一般人不一样，但也是蛮自然的。哦，抖得快一点。哎，抖得比平常能快。某年某月的某一天。哎呦，就像一张破碎的脸。嗯，这是他的特色，对吧？这三个，你看三个异性，我还可以把他揣摩的这样子，怪怪，真是不容易，蛮福气，对吧？啊，蛮福气，蛮福气，蛮福气。哎，光是这样还是不够的，还不够啊！刚刚学的这三位的太温柔了，哦，太当然了，当然要来一点阳刚之气，强一点，哦，还要强一点，那不能自己要看阳刚之气，那你就是随便乱点了。对对对，阳烈。哎呀，观众朋友，有些人又来信，又来信了。上前两个礼拜又没看到你模仿，就是很可惜。哎呀，还有人讲说，说不定是不是杨烈在旁边配音啊？哎呀，还有人不相信，是不是？所以说今天现场有这么多观众的话，那就很清楚了，对不对？那要真正的这个是马上让他们这个见真章。哎，现场声音这个要不要大一点？哎，来杨烈是吧？哎，杨烈好吧，这声音大点。好，那么来杨烈就来杨烈。杨烈的哪一首歌？那如果能够来，掌声欢迎这个人。太棒了，啊，不能不好了，嗯，要把我累死了。先保留一点，保留一些，哎。听说还下个礼拜还有什么一大堆比例啊？哎呀，哎呀，还要慢慢的这个是发掘的，啊，慢鲸吞蚕食，要把你的才华挖光为止。表演的像不像？像不像？哎，好戏还在后面啊！下周同一时间继续收看我们的名人名曲模仿大赛。大赛好，这礼拜不得了，费玉清到底被我什么名堂？要学什么人的表演？费玉清为什么会有九冠鸟的外号呢？给那一朵要看费玉清好好表现。哎，理解什么表情？那冰激光人不是，我是想来想去啊，哈，哦，这你是对不对？这次节目好像只有靠我一个人了嘛，你简直在利用我嘛！你搞这什么意思？表演高级主鸟表演了多少集了？哎，就是你就是给我一个九冠鸟的外号，给我一点聊了的，害我下了班录完以回去还到处去观摩人家唱歌。哎呦，这是不公平的嘛！你基本上花很多几点呀？是啊，我嘛写的紧变色面的做，你跑起来出来做电视，你懂了要点没点不点？哦，安尼啊，九冠鸟嘛，不是这简单的呢。哪里你这样子怎么的劳逸不平均嘛？对。你意思呢？你有本事你也来一下嘛，对吧？我这个人对，被空啊模仿呀，啊？哎呦！我跟你讲，我叫你九官鸟是跟你客气哦。外号你们听看嘛？你是马秀，是大老鹰呢。卖了，专门的假九官鸟哎。哎，我看你，我模仿结合你听。哎，这真的要来了。一切迷茫，那么当作是明茫。好吧，这不是操作，这是谁？啊，我怎么听不出来了？闻下，听不出来。哎呦，改完闹鬼几块呢？我是最擅长闻下的。你唱的像闻下，我唱的没。你唱出来真听不出来。哎呀，我不是模仿闻下，闻下的表弟。啊，你们大家都不知道，闻下我几个表弟，看在买进五出贵能得啊，哇，卖来几头，
既然对不对？这个单元不是，我是讲、啊、你一定跟那里嘛是要模仿闻一下、啊、所以我先替你开一条路，你叫罗一清吗？你就是跟我只会闻一下的，啊、那你假嘴狼攻心嘛？那你可能看走眼了，对不对？啊、我的模仿的人多了啦。哎呦，哎，虽然你看算一算也差不多了，第一集到现在不得了了。虽然歌坛上面凭良心讲要模仿人家表演呐、啊，这个要被模仿的对象要很多，就是了。像在日本呢、啊，日本、美国有一些国家啊，模仿歌星唱歌的这个风气很盛。哎，但是他们因为地大人多，哎，他们歌手都特色多的人，自然就资料就很多嘛。那像在台湾的话，想要找很有特色的还不是很好找。我唱歌也不过唱了十多年，哎呦，你看这个老前辈。跟这些这个近代的这些歌手、嗯，我都把一些有特色的就已经挑出来了，这是不是不太有一些成绩的？哎，像什么时候刚刚以前模仿过的那些，我看算一算差不多没了吧？难道您今天还能变出点新的来吗？当然了，哦，那这是没有两下子那怎么？早期唱西洋歌曲，西洋歌曲，然后又来唱国语歌曲，啊、哦，也是唱的有声有色。他的特色。嘴巴也是不动的吧？那倒不一样啊、哦，这个是属于这种开朗型的，全身都动的呀。哎，哎呦，这就厉害了。这还有这还带一点洋腔的。哎，听说我们已经讲了好几次了，再不模仿太不像话了，实在受不了。这个就是碧丽小姐。哎呀，说几句话你看，好像大家就拍手了。哎呦，哎，他讲话就是这个声音，就是啊。哎，这个比例在我们圈内是常青树啊，真的是个艺术家呢。哎，您真的常常都有看我们的电视吗？啊，他常看呢，你不知道、哎，我等了好久了，真的、啊。打电话来发牢骚了，怎么讲的？还有每个礼拜都在看你们节目，等了半天到现在还没有下文，这算什么东西吗？只见楼梯响，不见人下来。只见雷声不见雷雨。哎呀，这还会有成语、啊？今天希望他也在电视机前面看、哎，一定要让他的感觉，我学模仿他看看有什么心得。什么青春，这是阳光晚霞。哎呦，声音就像他的抖音跟一般人不一样。青春，对，就是阳光晚霞。哎呦，还有动作，还有动作，不得了。哎呦嘞，那今天就要好好模仿，好好来模仿他一下。比例，对，比例小姐，等一下，比例小姐今天可能压低。九官鸟，可能你给哪里也踏到替帮，踏到替帮，比例刚好。还有人比我模仿的像？不是，他这个人模仿的比你更像。哎呦，他就是比例啊！他就是比例。哎呦 ！Give me a break! Oh yeah! Give me a break! Oh, 久违了，久违了。你怎么这样子嘛？我等好久哎，干什么啦？真的是每个节目都请我上，就是你的节目没有请我上。不是吗？是尊重比较不太好意思。为什么呢？心里想说，一直用你们的名义在赚钱，混饭吃，真不好意思。哎呦，你们是失散多年的兄妹又碰到了。我底下那点人，度丢失散多年的失踪儿童都来了。哇，真的是学谁都像，怎么这么厉害、啊？声音跟他好像，真的。你怎么声音跟他那么像？哇，我模仿他的。我模仿这节目你真的有看吗？有、哦，每天在看。每天看。那你听说我们要模仿你等多久、啊？每天看、欸。每天在一个礼拜才一个礼拜才一次。哇塞，跟大家问候一下，速度快一点。Hey, 大家好，大家好。哦、oh, ，欢迎碧丽小姐。Oh. 都有台缘了，你看，好棒哦！好棒，真的。不是要多，你们要多讲几句话。今天是找、你这个人本人在现场，我就有一点啊，改给我，改给我。为什么呢？就是不太好意思。什么是改给我，改给我？改给我，改给我，就是碍手碍脚的。哦，我刚吓一跳，以为他讲法文。哎呀，改给我，改给我。哦，谁的 pupa 是什么？哦，谁的 pupa？ 谁的？You know Fumer. Makes it look good. 这是什么意思啊？谢谢，非常谢谢。哦、oh, ，对 ，makes it look good. 对，哎呀，这样子哈，哦，那我只晓得印尼话了。Oh. Rima la 肚子。啊，就是你好。哦、oh, ，我知道马来西亚更棒，这马来语更好听。马来亚有什么问候的话？端端个棒棒 ，good 棒 good 棒。哎呀，这什么意思？那个大神是。淑女小姐、先生，大家好。哦，端端棒棒，大家 good 棒 good 棒。中间还有大家。没有大家。我真是服了你了。这语言是很好笑。哎呦，不是一对九官鸟出现，这时候不知道是谁在模仿谁。先听听看这个，从马来西亚买来的九官鸟，舌头修过很久了，开玩笑。先来一首《青春阳光》，叫跪下，真的比你来现身说法。哎呦！
要不要美丽时光悄悄飞去。谢谢哦，真是比例就是比例，一举手一投足真的不一样，充满了这个性感的这个魅力。其实这是我很早期的，哎，还记得真不简单。而且那时候的舞蹈跟现在也完全不一样。你看以前那个自己都是这种发明这种特色不一样。太好了，刚刚现在还有一个蓝本在这边。蓝本。哦，还有接下来要访问一下，我们两个来参观的，对不对？啊，你好，比利小姐，你好。不，真是，刚才那个动作就不太适合我了。怎么有这种的？你看我空空如也，空空如也，什么都没有，多可怜的，那一定模仿不像的。讨厌！今天到我们节目里面来，给我们带来一首什么歌曲啊？哦，那我就带来一首比他节奏更鲜明的。什么都不必说了。再过来，过来。什么都不必说，我现在不已经不是枯萎的花朵。什么都不必说，我已经可以离开孤单和寂寞。什么都不必说，我现在抛开过去面对。请密切注意，名人名曲模仿大赛。